大家好啊！前几天呢，吃饭的时候录的录像，我总觉得那个声音呢不太好。然后我这几天我就买了一个设备，这个麦克风，一会儿咱们打开看看。为了避免有广告嫌疑呢，我就把名字挡上了啊，咱们就不看名字了。这是一个说明书，然后看里边，这是一个领夹式的麦克风，这是充电口。然后呢，这个是插到手机上的，插到 iPhone 手机上的一个接收器。然后它这里边带了2个海绵套，一个小夹子。这个里边是什么东西？应该是个充电线。这个是充电线，然后还带一个小收纳袋，这没啥用。它这个唯一不好的地方是什么呢？它这个领夹这小夹子不能转动，就始终得是这样。这唯一一点不太满意的地方。然后晚上吃饭的时候，我就测试一下它，看好使不好使。烙的馒头片，馒头片啊，鱼，没看出来啊，鱼啊，煎的鱼，奶奶举完的那个银鳕鱼，哪是银鳕鱼呀？那出入游那鱼吧？对啊，那不就银鳕鱼吗？我不知道是啥鱼，反正我挺喜欢。太好吃了。我们这儿哈哈，你小孙子馋你呢。偶尔太好吃了。对，这个鱼没有刺儿。鱼骨头啊，银鳕鱼的骨头，我能接受得了啊，这个辣味那儿。烤了吃更好吃。那辣妹子不行，吃不了啊。辣妹子不行，对呀、辣妹子太辣了。这牛角尖烤吃也好吃。电话的声不是自己的声音，电话的声音是自己的声音，不是，有好几个那什么。电话的声音是自己的声音。你说话听着你的声音，就不是你自己的声音。我说话我自己听着也不是我自己的声音，你听着的是我的声音，明白了吗？对方听着是你的声音。对，你自己听。你拿那个微信说完了你再听，那是你的声音，但是你自己听那个不是你的声音，就是有点不一样。啥不一样？声音不一样呗。你这么说话跟你搁微信里录出的那个声音是不一样的，对吧？我听着是你的真正的声音，但是我现在说的话不是我自己的声音，是你自己声音，但是你听的可能不太一样，你听着的跟我听着的不一样，明白了吧？明白了吗？没听，专心的吃鱼呢。你们说什么耳朵什么声音跟我没关系。我饺子好像少点啥似的。你喝酒你可以整花生米啥的嘎达牙。我们有2个菜。我这牙咋这么活动呢？还嘎达牙。嘎达牙。哦，这辣椒是没一个辣。是不是啊？嗯。咋会辣呢？哎呀，辣。你这个。然后我要你一个验证码啊，这是联通的那个，就是网上交手机费的这个一个网址。我要你个电话号码，就是给你登录一下子，然后我能看出你手机欠不欠费。你万一到哪块欠费了，或者流量使多了，它欠费了，我这边能给你续费。你这手机马上就要欠费了，你已经超出话费，你已经超出61分钟了。我给你交100块钱啊！告诉你充值完了吗？126块7毛8了，现在。对，你原先是剩20多块钱了。你不是挺大个头啊？人爸爸呢？你爸爸那么近。